老鼠药，老鼠药，今天我卖老鼠药，新鲜的老鼠药，强力老鼠药，一粒就见效。如果不见效，老鼠不跳，我先跳。七姨婆那个八姨太，你们赶紧帮带带。广西的老鼠可真多，打开锅盖一大窝，半夜三更转啰啰，吃完大米笑嚯嚯。你喂个猪，你喂个羊，总比喂个老鼠强。以前呢，是董存瑞那个十八岁参加革命的游击队，上当了，牺牲了，全国人民流眼泪。现在我们的口号是抓老鼠，打老鼠。我们今天杀老鼠，因为老鼠真的太猖狂了，他们独来独往，鬼黑许许，半夜叽里喳啦偷吃我们的粮食，那个嘴巴尖尖的咬我们的棉被，咬得溶溶烂烂。我们今天这个药就是老鼠的克星，专杀狡猾的老鼠，不管它是公的母的，高的矮的，帅的丑的，都可以把它们逼巴拉狠巴拉让它啃完去，还你一个安稳的家，不再受老鼠的困扰。强力牌老鼠药，一包只卖一块钱，给多不要，给少不卖，只要一块通通一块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啦啊！老鼠药我买了那么久，刮风下雨不见你回头，我的老鼠药其实真的很有用，杀光老鼠保护花生哟，一块钱一包老鼠药，买了回家睡一觉觉，如果没有我这个老鼠药，你家大米早就不见了，你家大米早就不见了，卖老鼠药喽。